野钓经常走水，如何应对才好？我今天根据不同的走水程度，分享4种应对方法，希望对您野钓遇走水的时候能带来帮助。在钓铃或者钓不灵不顿的时候浮漂慢慢在水面上飘走，慢慢压到水面以下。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调末调得更高一些，比如之前我们是调3钓2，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调个7目，钓个9目。调末高了，上牵力也就大了。我们的钓目呢又高于调目2目，双钩它就是躺底的，双钩在水底的摩擦力就增大了，浮漂的上牵力也加大了，它就算走水的时候压下几目之后也会稳定在3、4目上，这样就可以正常垂钓了。微走水比轻微走水更快一些，浮漂慢慢的被压到水面以下，不能正常垂钓了。钓底的时候经常用细长身短脚的呢，它的稳定性就差一些，所以这个时候要换漂换成长脚长尾枣核型或者是圆肚型的浮漂，脚长了尾长了，它的稳定性就好一些。然后呢，选择浮漂吃铅量更大一些的比如之前用的是2克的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选用3克的或者4克的。然后不带钩调高一些，比如调个7目、9目，挂上钩之后再进行垂钓，钓7目或者9目。这个时候水下的状态是这样的，8字环触底。这种状态呢，我们应该把子线缩短到10厘米以内，可以提高灵敏度，同时也是我们换了更大的浮漂，调得更高了，浮漂的上牵力也拉得更直了。下面呢，我们不但双钩躺底，双子线也躺底8字环也触底的情况下，水下的摩擦力也更大了下面的饵料稳定住了，上面的浮漂稳定住了，就可以正常垂钓了。一般走水就是走水比较快了，使用上手的方法还是不行，完全压到水面以下，不能正常垂钓。很多钓友使用大跑钳来钓其实这个钓法呢灵敏度太差我不建议，建议使用双铅坠跑钳钓法有2种，主线双铅和子线双铅。首先在主线上装上2个铅皮座，只在上座加上铅皮，把浮漂调个7目或者9目，甚至全目也行。这个时候下座再加铅皮，可以把调末调到完全压到水面以下就可以。当然走水快一些，下铅可以加得更大一些，这样才能稳定得住。然后下铅坠上方的太空窦打开，上推10厘米左右，下铅可以在主线上自由滑动，把子线再缩短到10厘米左右，鱼钩加大1到2个号。钓目应控制在调目以内，比如我们调的是7目，此时要钓7目以下，这样可以保证上铅坠是悬浮的。此时线组在水底的状态是这样的，双钩双子线和下铅坠躺底，上铅坠是悬浮的，这样才能保证一定的灵敏度。当你的钓末高于调目了，那就坏了，这样呢上铅坠也会躺底，上铅坠躺底，就算有鱼吃饵入口，浮漂也出不来动作。当然双铅坠钓法也可以使用这种快拆铅坠直接往主线上一挂也能出现上述的那种效果而且呢主线弯曲度还小，灵敏度比传统的主线双铅还要高一些。首先我们使用正常的线组带双钩，把浮漂调到7目、9目甚至全目上，然后在长子线上加上一个太空窦，太空窦上再裹上铅皮，这样呢可以上下的移动。此时我们的钩距可以加长一些铅的位置在上钩下方1到2厘米左右。抛竿入水之后呢，还是要钓我们的调目以内，比如你调的是7目，钓6目、5目、4目、3目都行。此时水下的状态是什么样的呢？下钩躺底，铅坠躺底，上钩呢它是随着水流这样来回的摆动飘飘荡荡。有一个好处是诱鱼效果好。流水快的时候
我们这个子线上的铅就加的大一些，流水慢的时候，可以加的小一些。子线上的这个铅稳定住鱼钩和饵料，浮漂我们用的又大，调的又高上面拉着，浮漂也稳定住，不但稳定性高了，而且呢诱鱼也好经常会出现吃这个上钩噗来一个顿口非常明显的顿口，可以说既稳定又不失灵敏度。严重走水哗哗叫走水很快，以上方法都不能正常垂钓，这个时候我们也就不用再使用浮漂了可以重铅直接摘掉浮漂，使用软一些的鱼竿，抛竿入水斜一点，让主线跟鱼竿有一定的夹角，把主线绷直，鱼竿竿梢稍微弯曲一下，看竿梢轻轻点动的时候就是鱼吃饵了，竿梢的弯曲没有了，慢慢变成直的了，这个时候也是有鱼咬钩了，可以抬竿了。野钓的时候我们经常遇到走水的问题，其实我们可以根据走水的不同程度有针对性的进行调整，也能获得不错的收获。好了，我是悠然，咱们下次再会。